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华人资讯。据报道，纽约市从3月28日周日晚间开始，未来一周将迎来多场暴雨、大风和低温天气。面对极端气候，市政府呼吁民众及时留意气象资讯，年长者等身体较孱弱群体更应当心。根据国家气象局消息，28日晚间开始的降雨会持续到29日周一晚间6点左右，纽约市以及长岛部分地区将迎来每小时50英里的大风天气。预计29日晚间天气将好转，但本周仍会迎来降温，短期不会出现一周前的阳光和煦春暖花开的天气。具体上，3月29日与3月30日两天气温相对温和，但预计在3月31日与4月1日两天，纽约又将迎来多场强烈降雨，同时气温可能会降至冰点以下。多场降雨预计将伴随大风出现，而大风有可能导致街道边或公共区域的物品被吹飞，存在撞击行人车辆并造成伤害的隐患。因此，在大风天步行、骑单车或开车出行的民众都应当多多留意，时刻注意周遭路况环境。据悉，恶劣天气也有可能会导致部分地区出现大面积停电，对此，市政府建议民众注意确保手机电源充足，远离跌落的电线，调低冰箱温度。万一停电，减少冰箱打开次数，以免贮存的食物变质。遇到紧急情况，及时拨打报警电话。此外，因近期天气多变，气温昼夜温差大，市府也建议民众注意增减衣物，尤其是年长者出行更需多加小心。条件允许的情况下，暴风雨天气尽量待在室内，减少外出。对此，各位观众朋友们有什么想说的，欢迎在下方留言。报道华社最新资讯，关注你身边的新闻，欢迎关注华人资讯，谢谢。